是吧？不好打，这个阵容有点难受，我说实话，看我能不能起来，起不来我就纯坐牢了。感谢前兔四点兄弟送的加油呀！等着吧，马上这个冠希要超过我了，加油！啊！我 Q 呢？哎，我 Q 为什么没出来啊？被他咬死了！哎，凭什么？他不是没 Q 吗？我那个血量为什么会被他一个？一下给拍死啊，没想到啊，我操，他那个 Q 三这么高吗？他征服者也没叠起来，好离谱，这波死了我真不服。我很自信的想着不用放，我随便用一个都死不了，但我没想到他一下给我打死了。我刚才那个血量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还是会选择不用啊。注意危险！我刚按 Q 就没了，操！龙女那个 Q 应该是，他排眼不用 Q 吗？一下排，举三下那个。罗尼 Q 冷却很快，这样子的吗？我看他排把那个眼排掉用了个 Q， 然后我就捏死了那个技能。开战吧！太自信，没事，问题不大。你们觉得问题大吗？我的评价是问题不大，给他一波机会。我操，三个头了！哎，他怎么三个头了？钩子是神导致，他三项出来了，对，他怎么三个头啊？他好像有大招，主播为什么不送个峡谷第一回来？我那几天出去玩了，出去玩了三天，然后就爆追了，主要是打峡谷也不加分了，他传说要给上限分，我就继续打峡谷。上传说现在没分能加，我懒得打。
没事，这赛季的遗憾留在下个赛季吧。可惜没上前十。烫死了，这肯定烫死了。赛季最高十二米，可惜了。开战吧！还想吃塔皮，这卡扎迪好弹啊，你小子！什么皮肤啊，感觉好帅啊，这个皮肤那个特开 W 的样子好像有特效。红女还没开大呢，别急，把大逼出来。太不了，我啊！我这能知道他那个 Q？ 一过去吃的还是我知道，下一把了。我今天就输了三把那个什么，三把三单。我感觉三把那三单不输的话，现在一万四千多。主播怎么看待第二名？认为他能超过我吗？我只能说我一点压力都没有，我出去再玩几天看他能不能超过我。开战吧，我对线没被单吃啊，我三把哦，第二把被单吃，但我后面还是单杀回来了，赢不了啊，三把那三把，第一把是猴子来，第二把是鲁鲁来，第三把是那什么魏达，三把都输了，好恶心！连续输三把三单，我打野好像一把没输。开战吧！不要担心，不要害怕。我真没压力，这第一，只要我不想给，谁能拿第一？我排位都没打呢，我排位要主排，我还能上到一万七千五，看他能不能超吧。他要超掉我就上到一万七千五，但他这几天应该都上不了。他征服一上不灭，宗师加不灭上限分跟我一样啊。反正我休息几天，我明天开始就出去玩了，自己号不打了，休息个三四天吧。他这一周要是拿不到，下一周就跟没机会了。我下周回来就开始全天玩了。宗师能打多少英雄？宗师，看你峡谷啊。这赛季传说不加上限分，就这赛季是看那个至尊王者来的。一百星加个不灭，你上线分就满了。传说加王者就等于不灭加王者一样的，传说不加分，这赛季你们要上至尊王者才能上分。我都后悔上传说了。
传说不加分啊，传说跟不灭的分是一样的。二十四，第一段局本来就打野就这样，队友菜的话你必须得一打一起才能带他们赢。什么分？上英雄分。传说跟不灭的分数是一样的，上限分是一样的。端游我不看直播的，端游主播我一个都没看过。开大龙呗，发起攻击。至尊就跟上赛季的传说一样啊，这赛季的至尊就等于上个赛季的传说，上限分是一样的。怎么看那怪开麦王小丑，我操，怪开麦王不成小丑吗？对啊，要上100星，先上100星再上传说。这赛季峡谷打到不灭者就不打了，然后再去上王者，上那个至尊王者，打完至尊王者再去打传说，这个顺序来，你们的英雄分就会不亏。峡谷打到不灭者就别动了。搏一搏，龙女在偷大龙，我操，这么会偷，集合进攻那是难学。他能偷大龙吗？他没偷。对，我自己号能上17500。